今天给大家表演一个用一个手去操作飞机啊。我们这对平好之后，我们直接上推解锁，解锁之后我们直接点这个一键起飞。好，飞机起飞之后自动悬停了，看见没有？然后我们在户外的话把速度调得快一点啊。这边有个指针按钮，第二个，2升的话就是2档，3升3档。之后我们右边你看上推，一个手前进，它就往前飞了，对吧？然后往后拉就是往后飞，是吧？你不动的话就定在空中了，对吧？往左边你看往左飞，往右飞。然后高度太低的话，我们就直接左边上推，啊，高度提高一点之后，我们再一个手操作，往左就往左，但一定要有注意啊！给大家说一个注意事项，我们飞机机头啊，一定要是朝着正前方，我们的正前方，对吧？如果说你比如说这样哈，我们现在遥控器面对着飞机这样操作，我们上推前进，你看飞机就往这边飞了啊，一定要注意。如果朝机头的话，看见没有？现在我们朝机头飞，我们方向就反过来了，你看上推一下飞机往这边来了，往后的话就是往那边去了啊。你看，我现在往左飞，它就往右飞了啊，这是反方向了。我们一定要面对飞机操作的话是非常危险的，不要面对飞机操作啊。我们直接就是站在飞机的屁股后面操作啊，右飞、前飞啊，站正方向。我们降落的话就直接按一键降落，非常简单。